为着让民众为表演艺术来接触台语，文化部补助200组团体甲节目投入台语的创作。为明年开始会扩大补助，嘛要求表演团体爱请语言的顾问，规划语言优先的措施。也若台语这题，学者认为讲，台语的指导袂使干那要求语言尔，嘛要注重意识，呼吁政府都要定出更较严格的条件。 这几年有不止侪台语表演，唔但戏剧，也有各种舞台剧和亲子剧。文化部自112年开始甲打，补助真侪表演团体投入台语创作，支持要200组的团体和节目超过15万的民众参与。补助除了要求表演要有6成台语，嘛要请语言的专业指导。不过最近一寡活动的台语争议，虽然引起社会对台语指导品质无照的讨论。 有学者认为，台语指导袂当干那要求语言尔，呼吁应当设立更较严格的条件。除了语言的要求以外，意识部分就是讲，因会当参加即个文化部办的，也是倒位办的有关意识吼台语意识的即寡课程也是活动。其实即摆文化部本来就有咧办，过来就是讲。 除了即寡以外，伊会当提出，互人会当了解讲，一看就知影讲，即个人对即寡问题是有意识的。除了补助台语，文化部对明年开始，慢要扩大补助其他国家语言的演出，经费和英年差不多，大约4000万。嘛要求演出过程要规划语言优先的措施，好听无捎有的观众也通享受表演。有剧团表示，其实除了表演立华语，也会增加字幕，也是透过肢体动作的做法，通互民众沉浸在台语环境。 观众会当较用伊的看到戏的迄个画面的感觉，还有迄个情绪的表情，来做即个戏剧即个连接。若是咱咧做一个互动的时阵，若是要邀请观众起来即个舞台顶来用即个华语，淡薄仔来做一个翻译。学者表示，这几年来文化部补助表演团体虽然有真好的成果，不过在申请的条件也应当对调整。比如文化部的台语指导建议名单，通定期修改，互人才库愈完整，也当互表演团队接受台语意识的培育。安尼补助的资源才通真正用伫认真的创作。记者卢尚祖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